学会今天这几道，仿佛来到了大草原上，大口吃牛羊。牛肉和羊肉放在一起，你们更会想吃哪一个呢？再来一个手抓饭，尤其是这种米饭里面加羊肉的，我超爱。有没有类似的做法可以推荐给我一下？再来做个牛肉饼，成品一定会吓到你。冲姜水一定要记得少量多次，直到牛肉再也吸不下水，它就会像那布丁一样 Q 弹。切的这几刀可是精髓，全程小火将表面煎到金黄。如果怕煎过头了，就直接上烤箱或者空气炸锅。可以像我一样 DIY 一个小喷壶。据说对北方孩子来说，什么山珍海味都比不上妈妈做的疙瘩汤。再来做个甜点，夏天炒酸奶的快乐谁懂啊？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手抓饭要戳这几个洞？手抓饭打底，放上煎到焦香的小羊排。等等，就给你们看看我这个牛肉饼有多保值。
番茄牛肉的汁水一定要多一点，和手抓饭拌在一起真的是绝了。真的，我一口咬下去都惊呆了，怎么会这么多汁？这样的一份牛羊宴，你们喜欢吗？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！